这个部分你一定要先把眼睛先打开哦，否则它没有出现哦。啊，记得一定要选这个图层哦，哈，你再去做后续的，一定要选一个范围给它，然后再去做后面的动作，不然的话，你这个水波是做不出来的效果哈。啊，记得，这个水波做完之后哈，这个选举区如果你要把它取消掉，记得这边有个取消选取，啊，一定要做这个动作。如果你没有做这个动作，之后你做的任何的动作它都会以这个选举区为主哈，所以为什么要选起来？如果你没选的话，表示整个哈，整个范围 ，OK， 好，对，全部都变动啊，就你它会针对你选举区去做变动哈。好，那接下来我如果要把鸭子移过去的话，那当然前面讲过哈，一样要把那个这个鸭子部分选起来，那选的方式最快哈。前面我们讲过了，要不就是用快速选取，要不就魔术棒工具，好，那两个哪一个比较快呢？基本上其实好像都可以了，你就点选。不过你会发现快速选取工具呢，你必须点选四次 OK 才能够整个把它选啊。记得选完之后怎么反转一下，鸭子就选好了。好，但是呢其实有更快的方法，哪一个功能呢？其实你可以用魔术棒工具，魔术棒工具只要点一次就可以了，全部选好了，是吧？好啊，所以魔术棒比较快吧。好，不过魔术棒工具呢比较适合，就是说如果你背后的颜色只有一个颜色，就像这边齁，只有一个白色的话，那用魔术棒会比较快一些啊。特别就要按住不要放齁，它会有清单跳出来啊。这个前面我们用过快速选取工具了齁，那今天你可以用魔术棒工具。选完之后记得一样怎么样，把那个选举区把它反转，反转之后呢 Ctrl C 切到我们的背景怎么样 Ctrl V 贴上，那你会发现它会刚刚好放在那个水波纹的上方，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完成了这个鸭子它放到这个背景图的上面。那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还有一个地方，就是怎么这个地方本来是一条线，它本来后面是两条白色的线，但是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让它变成一个圆圈的话，其实也非常简单哦。题目里面也有提示啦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题目，背景的图层哦，套用旋转效果。那旋转效果的话类就是像我们完成档的效果，那怎么做旋转效果？第一个，请各位注意啊，一定要选那个什么背景的这个图层啊，一定要选对啊。因为之前刚刚有同学是选到其他图层要做效果，奇怪怎么不能啊做不出来？因为你的图层没有选对哈。第二个，把那个什么滤镜里面找一下有没有旋转哦哈。那其实它的位置呢，跟刚刚那个扭曲的那个有没有扭曲滤镜里面的扭曲里面哦，你可以找到一个叫什么旋转。那其实只要找到这个效果哈，你就可以做出那个本来是两条下方的这个直线变成一个圆哦的效果。那我们来做给各位看哦，点选旋转效果，再来呢，其实有没有矩形到旋转效果？其实另外一个是什么呢？旋转效果到矩形其实它两种，那我们选第一种，按确定。那你会发现呢，有没有马上它就帮我把什么底下的两条线变成一个旋转？那当然你可以再利用它另外一个效果，可以把它恢复哦。OK， 那做完之后呢，再把它的眼睛鸭子有没有跟那个底下的水波纹做出来？我们就完成这一题了啊，请各位把这一题什么另存新档，然后呢存成202哈，一起把它存在桌面上202。OK， 好，储存起来齁，那就完成了这一题了。那存完之后呢，请各位自行齁来再做一个变化题。这个变化题呢主要齁你可以去找Google 上面的齁，可能不要用鸭子的齁，你可以用别的动物都可以齁。比如说你可以 Google 你比较喜欢的鹅啦，或者不一定是鸭的齁，或者其他的，反正你就找一个这个变化齁。第一个是把动物齁做一个，大家眼睛不一定放大了齁等等的类似的齁。
然后呢，第二个背景图哦，背景图当然你如果找不到其他背景图，你可以用原来的。当然，如果可以啦，你尽量也去变化一下背景图。那使用我们之前教过的，前面的题目，如果你做过的效果，你都可以把它融入进来。反正呢，你的变化越多哈，当然你这个变化题的分数当然越高了哈。然后尽量再加一些创意啊。OK 哈，来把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哈。所以202哈有一个变化题哈，跟一个原来的我们练习题哈，试试看哈。